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和大家分享清洁轨道，清洁的轨道。我们里头有私欲，外部的环境有很多的诱惑，很容易让我们脱轨，离开清洁的轨道，而导致人生的翻车。怎么办呢？好像几秒钟的时间，就可以让我们的脑袋让我们的心思变脏，让我们脱离清洁的轨道。弄脏很容易，洗白、洗干净我们的思想就很费力。当我们思想开始有不好的念头冒出来的时候，怎么办？其中一个方法就是思想转移法，去想那些良善的、公正的、清洁的、有美名的、好的。去想那一些话题，赶快转移我们的注意力，这是一个办法。不过呢，还是中国那句老话，预防胜于治疗。也就是当心中有苗头，或者冷不防的接触到不良的讯息、文字、图像、视频的时候，我们不要耽搁，好像一句话就是电光火石般的那样迅速的来应对、来对付、来抗拒。我们以电光火石般的速度不断的提速来作为自己的要求，以这个速度为荣，来保持维护自己在清洁的轨道上。我相信，当我们继续在清洁的轨道上，我们的人生才会更有价值，有大才还得有大德。祝福你。